还睁着眼睛，闭上眼睛，不许看啊！外婆回来了。妈，钱还了吗？哦，真还了，假还了，别骗我。还了，还了就好。哎，妈，你包呢？对啊，我包送皮具店保养了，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乱花钱了。妈，我知道那个包你一直很喜欢，可是咱们现在的日子不比从前了，你知道吗？妈，你别难受了，那包保养就保养吧，没事儿，以后我们省着点花就行了。快哄哄外婆。妈，这来的太晚了，你。刚散会，事儿办完了吗？搞定了。你打电话给我有事儿啊？事儿我办完了，你钱呢？我上回不刚给完你吗？又没了。是你上次给的是上次的事儿，这次还没给呢。你说我上上下下打点人，你给的不够。什么上回这回？上回我给了你多少啊？你有钱买这个，没钱结账啊？哎，你再说假的，再说仿的，你好哪口我不知道啊？没多贵这个。什么呀？这上次你说的那个拍照的事儿，他是摄影师。如果摄影师出什么问题的话，这案子肯定下马。这我认识啊，这不就上次跟林叔说话那个吗？违法的事儿我不干，我的目的只是想破坏他们这次拍摄计划。行，我知道。另外我跟你说呀，我刚刚到公司，你也知道，起步阶段没多少钱，给你的钱你自己省着点花。这回的钱我明天给你打过去，啊。那下回再要钱的时候，你给我打电话。最近咱们少见面，以免结尾生枝。行行，我知道。走吧。慢点啊。来，佳佳，尝尝舅舅给你做的营养粥。来，尝。好喝吗？好吃，舅舅做的东西最好吃了。必须的，在家多吃点，多吃点之后呢，就能长大个儿，然后呢身体就能好，然后呢再不顺手，妈，还不高兴吗？我以后不说你了还不行吗？哎呀，不是为了这事儿，那是为了什么呀？妈，到底为了什么？现在家里不是需要很多钱吗？就是有点担心。有什么担心的？这不有我呢吗？我会想办法的，会过去的。那个林经理长得真的还不错，爸爸也总夸他能力强，就是不知道人品怎么样。人品咱也不知道，但是你想想，他那么年轻，能爬到今天的位置，反正这手段应该不一般的。
你说的也有点道理，那我以后得提醒向成哥小心一点，别一不小心上他的当。哎，你怎么那么关心你那个向晨哥呀？那当然了，我从小跟他一起长大，小时候他对我很好的。哦，小时候我妈走的时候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想到了一些事情。外景的拍摄地点已经报上去了，董事会非常重视这一次的拍摄，希望能够一举打响酒店的知名度，所以呢，想聘请一位有人气的明星来拍摄。除了酒店本身的宣传资料以外，还想拍摄平面广告。那这个明星是不是可以由我们来定啊？只要不超出预算，都可以往上报。那请李坤浩吧，我特别喜欢他。李坤浩有什么好的？演戏一个表情，唱歌也就那样。我觉得应该请四大天王当中的一个。品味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向成老师，你怎么看？啊，我没什么问题，我觉得只要请一位好合作的明星就可以了。不过说起来啊，这次你们公司真是大手笔啊。是啊。开会呢。张经理好，经理好，您坐这儿。哎，好好好，我还就是专门过来旁听的，哎，这样以后好，这个协助你们部门工作。哎，林经理，你不介意吧？不介意。你接着说。好，那我接着说。向先生，哎，张经理你好。哎，叫我张扬吧，以后。啊，那叫我向晨吧。好，哎，其实我对摄影啊也特别感兴趣，有空你教教我。真的呀？啊，那我们互相切磋吧。嗨，那像你这么大牌的摄影师，有空吗？啊，最近是有点忙。哎，你是不是要赶着去拍摄呀？对对对，东都大厦摄影棚拍那件。哦，那你赶紧去吧，以后我再跟你讨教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好好，哎。东都大厦。哎呀，我不开灯。佳佳回家喽，高兴吗？啊？舅舅，以后我不要住医院了，我要天天住在家里。行，不住医院，咱天天住家里啊。我去做点饭，今天佳佳出院，咱庆祝一下。好，谢谢舅舅。哎，露一手。你看，他说这样蛮好。你现在吃东西都要张扬胃了，啊，懒成这个样子，没手啊？啊，他爸给你。哎呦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啊！你看我女儿现在都懂得孝敬我。人家小两口感情好，你就别管那么多事儿了啊。哎，张扬，兰心，我问你们事儿啊，你们都结婚3、4年了，打算什么时候要孩子？就是啊，拖了这么久，怎么想当丁克一族啊？谁说我要当丁克了？我是肯定要孩子的。奶奶，爸，我们是想等工作稳定的时候，再要孩子。什么稳定不稳定啊？先生孩子，等有了孩子，让明觉直接给你提成副总，够稳定了吧？只要奶奶高兴，我听奶奶的。哎，李总，我在家呢。信号不好。像你，家里边还有这么多电话，那真有点领导范儿啊。就怕兰心啊，她不开心。我不会不开心的，爸，我还怕你嫌他工作不够努力。好的好的，我知道了。
谢谢你啊，王先生。我知道，我会尽快的。哎，好，再见。房东啊？哦，催房租呢？这没多少存款了，佳佳透析还要用钱，这房东还能催命似的，怎么？哎，要实在不行，只能搬家了，再找个便宜点的地方。再找个便宜点的，这已经够便宜了。再说，要搬家的话，哎呀，佳佳又得适应环境。林叔啊，要不找张扬？你怎么又提起他了？不行，无论如何我都不会去找他的，我更不会让佳佳知道他有这样一个爸爸。想都别想。孩子现在肾脏退化得很厉害，你们家长要记住了，一定要保证每周1次的透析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妈，这些是佳佳的住院费，那些钱赶紧还给人家。等会儿我抢过来！李琴。我刚刚开车路过这里，所以顺道来看看你。我不是说过不用了吗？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只是希望我们能够保持联系。没必要，你会住在这样的小区里吗？我们已经是2个不同世界的人了，所以以后你别来找我，这是对我最大的尊重。李琴。进来。张经理，有人找您。好，进来吧。你先出去吧。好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有正事儿找你。好，你坐。张扬，你把我们家搞得这么落魄，你自己日子还挺好过的啊，过得挺滋润嘛。妈，你说你见着我非得这么说话吗？你好好说话不行啊。我其实现在也可以不叫你妈，叫你李晴也行，对吧？你阿姨不会叫啊，我真没看错，你就是头白眼狼。我当初就该劝着林叔不让她嫁给你的。我怎么是白眼狼了？啊，我就不明白你为什么叫我白眼狼。从以前到现在，你都看不上我，我怎么了？说我是上门女婿，啊，把我当佣人使唤，看不起我。我告诉你，你能今天这样，那就是遭报应了。张扬，我今天本来是好好想跟你聊聊的，你是不是以为我怕你啊？你当初因为我们家钱娶了林叔，后来跟我们林叔离婚。是不是这里没人知道啊？是不是没人知道啊？是不是没多少人知道啊？干嘛？是，白眼了，是没多少人知道，你自己看看，你自己看看来，看看还有谁知道？怎么了？这是？哎，都怪我不小心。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老是毛手毛脚的，是不是家里出什么事儿了？
佳佳最近身体不好。佳佳是不是每周都要做透析啊？那得做多久啊？得花多少钱呀？不知道，只要还有一口气，我就不会放弃。姐，我那儿还有几千块钱，要不你先拿着用吧。我那儿也还有呢。谢谢你们。哦，对了，我有孩子的事情，千万不要跟公司任何人提。怎么啦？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有孩子。放心吧，明白，我们不会说的。谢谢你们。丢不丢人？那干嘛呢？那是啊？你说你好歹以前也是个有钱人，阔太太，又司机又阿姨又保姆的，你说你丢不丢人的？我这照片给林叔，他会怎么样？我不给林叔，我给警察，警察会怎么样？你这是盗窃、诈骗，要坐牢的，阿姨。不是我在偷他钱，我没偷，这钱是他给我的。给你的？你这手还伸着呢，这给你的吗？谁信呢？张然，你要不信，我把他叫来，你自己问他是不是他给我的。不用叫了，人家已经跟我说了，他说这是你偷的钱，咬死了你偷的，那人家还要报警呢，我拦着了，你没让报。看仔细了啊，钱花完了吧？啊？不是妈，你来到底干什么呢？张然，你怎么会有这照片呢？你别管我怎么会有。你到底想干嘛？我没想干嘛呀，我只想好好过日子，咱谁都别沾谁。你说你跟林叔天天缠着我干嘛呀？没缠着你，林叔没缠着你啊。没缠着我，待在阳光不走，天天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多尴尬呀！没缠着我，你过来干嘛？张岩，我今天不是来找你吵架的，我是来告诉你。告诉我是个白眼狼是吗？我是来告诉你，其实以前你和林叔还没以前咱们，行吗，阿姨？我只有现在和将来，咱别以前了。我只想好好的现在过日子，我就这点愿望，你觉得过分吗？我都已经很躲着你了，躲着你们，你这么是逼我，知道吗？没有逼你，没逼我，你刚才你干什么来着？那威胁我，还是大声嚷嚷，那不是逼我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把我逼急了，我什么事都能干得出来。喂，王丽吗？对，我是林叔啊，好久不见了，怎么样啊？是吗？是这样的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，才想起给你打电话来。我想问问你，最近手头宽不宽裕？不，我会按照利息付给你的。是吗？没关系，我再想办法。好，再见。风景真不错，菜也好吃，红酒也不错。找了这个地方，你费了不少心思吧？费再多心思，只要我老婆高兴，我愿意啊。行了，你说你有什么企图？我能有什么企图啊？我就想让你高兴，你高不高兴？好不好看？啊？好看，高兴。那不就行了吗？哎呦，今天奶奶又找我了。说孩子的事儿，
其实吧，我倒觉得奶奶说的对，咱们也该有个孩子了，你说呢？哎呀，我也不是说我不要孩子嘛，可是咱俩结婚那么多年了，一直没有孩子，我也没办法。我有个招，咱们尝试一下人工受孕。我不要。你也知道，人工受孕对母体的伤害是很大的，而且这种事情怎么能人工呢？要怀孕的话，那也得是自然怀孕。你现在天天上班这么忙这么累，休息也不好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休息不好啊，这对怀孕它是有很大影响的。我自己的身体怎么样，我自己特别清楚。这种事情真的不能人工。行了，你别说了，我都已经想明白了。哎呀，就考虑考虑呗。张扬，你以前也特别着急要孩子，但是我没见你这样啊。哎，你是不是听奶奶说，要了孩子就能给你提升副总，所以你就……哎，跟这个有什么关系？跟副总有关系吗？我无所谓的，我只是想家里有个孩子，爸爸也高兴，奶奶也高兴，全家多热闹。反正早晚都得生嘛。嗯，但是不能人工。哎，刘宪，你忙完了吗？快了。哎，喝杯咖啡休息休息吧。哟，谢谢陈大小姐。哎，你说林姐挺可怜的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我都替她上火。可不是吗？儿子生病了，房租又要涨，姐最近确实挺倒霉的。我要是个有钱人就好了，也可以帮帮她。哎，你说我那点钱能不能帮到她？我听说透析挺贵的，咱俩这点钱估计是杯水车薪。但也总比不帮强啊，也是份心意。那倒是。哎，你等他忙吧，忙完了咱俩走。好。干什么？你自己看看，你喊，再喊。我告诉你，你把我逼急了，我什么事都能干得出来。他不会真的把照片交给公安局吧？要是公安局的人真的信了，以为那钱是我偷的，要不要坐牢啊？怎么样？还是劝林叔离开阳光酒店吧。哎呀，不行啊！说离开了阳光就没有工作了，佳佳怎么办呀？哎呀！不用，林叔啊，你这半夜不开灯，你今晚也吓死我呀！你干嘛还那么不睡啊？我就是想来看看佳佳睡的。我睡着好了呢，还有我呢啊！我刚刚做了个噩梦，我梦见佳佳一直在哭，一直在哭。哎呀，没事啊，用施法的，快去睡吧。嗯。那你也早点睡啊。林经理，准备去哪儿？我准备回家，怎么了？上车，带你去个地方。安全带。林叔，你知道吗？小的时候啊，我只要心情不好，
就来这里看风景。你来了以后，有没有感觉到心情好点了吗？只可惜，我现在已经不是小时候了。不过这儿的风景还是很好的，空气也不错。我有件事情想问问你。嗯？最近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麻烦了？我是指经济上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了？你怎么知道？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，你就回答我是还是不是。是。密码666，先拿去用。你干嘛？不能收你的钱。哎呀，不行。林叔，我作为朋友，真的特别想帮你。如果你把我当成朋友的话，那你就收下。我知道，但是我自己能解决，我会想办法。行，也没多少钱，收下吧。那就当我借你的，我会还的。还有利息。这一看就是个圈套，你说你怎么糊里糊涂的呀？你怎么？我真没偷，那钱真的是他给我的，而且我也不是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你说这仆人电话现在打不通，真够讨厌的。哎，咱俩统一一下啊！如果他到时候到这儿来问，我就说你把那钱已经给我了，听见没有？谢谢你啊，杨妮。这钱我以后攒了慢慢还你。你看你说的这什么话呀？咱俩至于这样吗？咱俩谁跟谁呀？真是，那。那以后你可打算怎么办呀？我还能有什么打算呀？要不然你就真找个人嫁了吧。我觉得至少还能帮你照顾家里呢。这有10万块钱，你拿着找别的工作吧，行吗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凭什么你说怎样就怎样？为什么一定要听你的？你不是需要钱吗？我现在把钱给你了，你怎么就不能够离开阳光酒店呢？我再需要钱也不要你的钱，你给我多少钱我都不会离开的。你尽管跟你的富家小姐在一起，我不妨碍你们，行了吗？但是我不能没有工作，我需要生活，需要吃饭，需要养家糊口。知道我找个工作有多难吗？我知道你要生活要吃饭，所以，那你说你需要多少钱，你才能够离开？不是钱的问题，我不需要你的钱。我求你了，不要再来逼我了，行吗？我只想安安稳稳的生活，有自己的工作，可以养家糊口。你和来信在一起，我就当不认识你们，好吗？不是我在逼你，是你在逼我。这么多工作，这么多酒店，你为什么非要在阳光酒店待着？你问我为什么？因为这5年来，我是靠着自己的努力，勤勤恳恳的工作换来的。我先来到阳光酒店，要离开也是你，而不是我。5年前我在大街上卖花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我日子刚刚好过一点，你回来了，一句话就要让我放弃眼前的一切，凭什么？我知道你这些年很难很难，
你过得很辛苦，我都知道，是我的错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心里都明白。但是咱们真的不能同时在阳光酒店出现。你想一想，如果让别人知道我们以前的关系，别人会说闲话的。咱们怎么还在阳光酒店待下去？我是邓家的女婿，那你总不能让我离开阳光酒店吧？我不会让你白白放弃的。你等我，你等我站稳脚跟。站稳脚跟。邓兰心也是你现在往上爬的垫脚石，对吗？就像是曾经的我。你何必这么说我呢？以前我离开你，我真的是迫不得已。迫不得已吗？谁逼你了？是邓兰心吧？好呀，我去问问他，然后告诉他你是曾经怎么爱我的。爸爸死了，家里破产了，你离开了我，去了美国，这就是你曾经这么爱我的，对吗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不想怎么样。我最后告诉你一句，不要再来逼我了。我只想有自己的工作，好好的生活，重新开始新的生活，照顾我的家人，仅此而已。如果邓兰心知道我们的一切，恐怕离开的不是我，是你。好，非常的好。你做的这份计划书我很满意。你在计划书上面提的那个刘梦，最近好像很红嘛？啊？是，她最近是比较红，所以趁着价钱还没有涨上去，我们要抓紧时间跟她谈。嗯。林叔啊，最近在生活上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啊？没有。其实你来我这里工作也有5年多了，虽然在职务上面我是你的上司，可是呢，我一直把你当成像我自己的女儿一样看待。你要是真的遇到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就应该跟我说。再说，你也是我们酒店里重要的干部，如果你真的有什么问题，公司肯定会帮你一把的。谢谢邓总。是不是在经济上有困难呢？您怎么知道？这啊，还真是多亏了向晨呢。啊，来，过来一下。这里面是一笔钱，你先拿着用，就当做是公司借给你的。不，邓总，我不能拿。我已经说过了，这是公司借给你的。等到你手头宽裕了以后，再还给我们，啊，拿着，拿着。爸，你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，进来之前要敲门的吗？对不起。你等一下，林珠，那你就先去忙吧。谢谢邓总。找我有什么事儿？爸，这是下个月的工作计划。以后在公司就不要叫我爸，免得让人家觉得我们好像是在搞家族企业。知道了，邓总。还有事吗？哦，最近有人议论林经理工作不太认真，交出来的东西也很敷衍。哦，还有啊，邓总，我最近有一朋友刚刚回国，
他在国外学的也是市场营销，要不您抽时间看看？张扬，如果你的朋友想要找工作的话，只要他有能力，我们酒店随时都欢迎他。至于林叔，其实他来这里工作已经5年多了，他的情况我也非常的了解。的确，他最近心思是不在工作上面，那也是因为他家里有一些情况发生。刚好利用这个机会，我告诉你，如果像你周遭的同事都发生了这些情况，你身为我的女婿，就应该要帮我多关注关注他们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爸呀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怎么就这么帮着林叔呢？还给他钱？小杨，您叫我张经理。你帮我查一下宣传部现在正在进行的所有广告项目的状况。咱们知道他们的情况以后，可以更好的安排下一步的工作。好，别让别人知道了。明白。这是给你的奖金。谢谢张经理。小杨啊，我是邓明觉唯一的女婿。我想阳光酒店我将来会有话语权的，你说呢？对对对。所以我希望你能够好好配合我工作，只要你真心实意跟我干，我不会亏待你。明白，谢谢张经理提拔。行，你有个事儿你帮我办一下。您尽管说。明白。行，小心点啊。哎。你说，照理说，这佳佳应该补充点营养，买点好的吃。而现在东西又这么贵，也没钱买。哎呦，这日子过的。我爱养你啊！哎。我上回跟你说让你再婚的事儿，你考虑了没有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我给你挑了一个，你什么时候来见见吧？你还真给我挑一个呀？那当然了，你的事儿我是必须要放在心上的。哎，这个人条件挺好的，这个跟你也挺合适的，你什么时候见见好不好？你还是让我再想想吧。啊，我回头再给你电话。好，那我等你电话啊。假的，邓总借给你钱了？真的，邓总说了，等我渡过难关再慢慢还。哟，看看，领导对你多重视。那是领导人好，我给我妈打个电话说一声。林经理心情不错呀。啊，那你们先聊，我们俩先去工作了啊。拜拜。别怪我泄露机密。真是太感谢你了。不客气。喝水吗？我给你倒。